帅哥今天是要刮背吗？是哦，这最近呢，这背上好痒，那你帮我好好修一下吧。哦，是不是经常会抓哟？对，别人都说你这个刮背的技术很好，我也过来体验一下。好嘞，那我们就好好感受啦。好了，哈哥，睡着了。就好了。哦，我睡迷糊了，我都。睡迷糊了，你都睡了一大觉了。